孩子一咳嗽，咱们就上止咳药，赶紧停手吧。儿科医生告诉你啊，90%的家长都踩了这些坑。误区一呢，就是咳嗽马上就用止咳药啊。咳嗽是身体的自我保护，强行止咳可能会让痰液淤积，加重感染。误区二呢，就是盲目的使用抗生素，病毒性咳嗽吃抗生素等于无效，还会破坏肠道菌群。误区三就是不开窗通风，密闭空间病毒的浓度更高，每天至少通风2次。我们正确的做法呢，就是一少量多次的喝温水，第二1岁以上可以喝2到5毫升的蜂蜜，第三个就是保持空气的湿润。当孩子出现这些情况了，就要马上就医了。第一个就是呼吸急促，第二呢就是咳嗽超过2周，第三发烧超过3天。转发给家人群别再用错误的方法去害孩子了。